师呢是我们中华文化基本教材资源中心的种子老师，已经完成了培训。那他在这一次我们办理的北中南东这4场的分区的研习啊，也担任了我们南区跟北区啊这2场研习的讲师啊，因为他在这个领域里面啊也非常的认真投入啊，而且也有很多实务上的教学的这个教材可以跟大家分享。那这2场很抱歉的是啊，他安排的都是下午这一场哦，所以挑战非常的大，因为这个时段大概就是体力比较不支的时候哈。不过陈老师他非常用心准备，我刚刚在开始之前，我看到他准备的教材哈，跟上一次的教材啊是有很大的更新更新的非常的多。可见就是上次南区研习完之后，陈老师还有加了很多新的元素进来，一定是精彩可期的。我们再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陈老师。谢谢。在下午第5节上课的时候，很喜欢用聊天的方式来跟大家，来跟学生就是先有一个互动，唤起他们的灵魂。那我们现在就是也小聊一下啦。自从轮梦它变成必选之后，我们的同事们之间有一个对话，就是大家有一个聊天，我们在讨论说，那需不需要招一个正职的轮梦老师？那现在我就要抛出一个问题了，那就是如果今天学校希望就是您好在座的各位，您可以担任专职的，就是只教轮梦学优的老师，你们愿意承接这样子的任务的？在座的伙伴有人吗？请举手。哇，我们给他们一个掌声好不好？传承文化道统的那个就是使命，那希望都在刚刚有举手的这些老师身上。不过坚守岗位，就是语文跟文化的这个道路，就是坚守在国文老师的一个身份当中，其实也是很重要的事情。所以就是我要这样说，在这个部分是要在这个时候我们一起来思考，我们为什么在这个下午我们坐在这个地方，其实。就是在轮梦的这一堂课，或者是说未来改成中国文化基本教材这堂课，我们都很想要在这个领域当中有更多的学习，不是吗？那这也是就是鱼今天就是很战战兢兢的部分，就是很多的晚上熬夜，然后都很希望就是把自己已经做过或者还没有做过，然后在就是这几年来的一个教学的一个就是小小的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那么我也要跟大家分享为什么会站在这个地方，主要是在上个学期末的时候，然后就成立了一个中国文化基本教材的种子。资源中心，然后资源中心成立了之后，他们又办了一个种子教师的就是海选，不是海选，是甄选，就有没有就是自投罗网的人？那于是乎就有很多人就自投罗网去了。然后呢，我还记得那是在惠孙林场举办的种子教师的培训。那在那个场合里头，有许多的教授来上课，然后这些教授他们。都相当的有他们的专业的素养，跟他们的学术的一个立基点。可是，在他们的许多的演讲当中，我真的很深的被他们触动跟感动，因为我觉得怎么会有一群人，就是他们那么样子的繁忙，在他们的学术的研究，在他们的教学的工作以外，他们还花了那么多的时间去编写了一套教材。这套教材现在还没有就是施用在我们的各个版本，可是，在明年度他们就会推出来。那这个教材他们现在把它叫做是教育部的部编版的中国文化基本教材课程。那我们在那当中的使命或者我们的任务，就是要根据那样子的一个课程去编写教案，然后之后在各区的。就是研习当中，我们在跟老师们分享我们的教案。那所以就是我现在首先第一件事情是要请大家就是跟着我，就是跟着鱼一起来看一下，就是我是针对单元5理想的人格所设计的
所设计的一个教案，然后是只有1节课的内容作为操作，那是在第2节的秉直而行的君子之义的部分。那在讲义里头，我有请就是大会帮我把课本，也就是他们的学生的教材，有把它罗列上去。我想就是要理解就是语怎么教内容，教这些内容，怎么设计这些内容。很重要的是，我们要知道是我依据什么样子的文本去作为一个阐述，然后也要了解学生的起点行为大概是如何。那所以就是就是大家手边有的就是教材内容。那这个版本应该是这样说，这个单元呢是由北一女中的徐淑玲老师他所负责编写，所以在内容上头呢，我也觉得就是他在编写的时候很能够切合教学的现场，能够掌握到学生他们的一个需求啊。我的编排方法跟大家不太相同，可能大家的应该就是好不好意思，但是这次没有办法。那我就把它放大。好，它的内容大概是这样。一刚开始呢，它有一个单元的指要。那单元的指要呢，是用一个比较学生的能够看得懂的文字或文章去作为一个切入。那接下来。好，那接下来呢，就是在第2节的这个部分，徐淑玲老师他应该是有在写新诗的一位老师，所以他一刚开始的他的情境的导引，他就放了一首新诗，他自己写的一个内容，然后去作为一个开展。新诗完了之后，他一样就是说故事，他就说了。法国大哲学家蒙彼言，他曾经说过，最美好的事莫过于正正派派的做好一个人，最艰难的学士莫过于懂得自自然然过好这一生。然后他就以《女人香》里面的一句话，他说：人生会遇到许多的十字路口，在每一次我们都知道那条路是正确的，但我们从不选它，因为我们知道正确的路有多难走。接下来他又讲了一个故事，是就是孔子的一个故事。好，然后在这一些故事跟导引之后，他让学生开始去思考君子怎么样子去做正确的抉择，怎么样自我安顿。那在这样子的一个导引之后，当然就是选文跟注释。选文注释完了然后它的选文也有一个特别之处，就是他们这个版本的选文都比我们现在在使用的各家的教科书还要少章节，章节都还要少很多。他们希望一个章节是1节课可以把它上完，所以它配搭就是整个学期它大概编了，比如说19个、20个章节，那这样子就是1节课或是2节课的那个部分可以去做一个那种操作。然后再来，就是，所以我们看到它的内容就是只有选1、2、3、4、5章，那5章是1节课要把它讲完，我觉得还算可以。那可是有一些学校的学生可能程度比较好，那可能需要的章节数比较多，那于是他们有另外一个安排，那就是在后头有所谓的相关章句。那相关章句的部分就会多列几个条目相类似，或是相关的那个条目。那之后还是会有就是文意的解析，带领学生就是可以更清楚里头的内容。那这个是大致的情况，有问题讨论，然后有延伸阅读。好，那这个是课本的部分。那我觉得呢，就是这个版本。就是我一刚开始在接触的时候，其实我不太，就是有一点点不是很认同，因为其实我们都，我自己，我觉得我都被出版社惯坏了。就是出版社他们的版本，他们也有附教录书，也有附题目网页，也有附影片，然后 PPT 他们通通都编好了。我觉得那个就是在备课上面是很省事的。可是这样子的一个
版本的一个编写，我们不太可能要求这些台大的教授们，他们帮我们编写 PPT， 然后帮我们找影片，这都不太可行的。那所以一刚开始在看待这个版本的时候，觉得有一点点距离。可是更深的去就是接触这个文本之后，我觉得这个文本有一些说服我的地方。那当然，我今天我的任务并不是要来卖书，也不是要来说服大家说这是一个多么好的版本。但是我要这样说，在整个就是在接受培训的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我的心境是有转折的。那后来为什么我会比较喜欢这个文本呢？那是因为我觉得它还有其他的亮点。它除了就是课本编的比较现代，然后也比较有一种改革性的一种突破，它减少篇章的篇数，然后它也在就是内容的编写上头是比较契合现在的一个情境，这样子的优点之外，就是它的教师手册我觉得也编得还不错。它的教师手册是这样子的一个内容。就是也请大家就是跟着我一起看一下，教师手册一刚开始是徐淑玲老师他自己在构想，他怎么样子引起学生会想要去阅读这个篇章的一个动机，所以他的引起动机是讲这个故事。我想这个故事可能很多老师也都有听过。他说12年前有一个小伙子，他到了法国去半工半读留学。那后来呢，他就发现这个地方的车站都是开放式的，没有查验票，所以他就开始逃票了。那到最后就是大学毕业了之后，他开始去他开始去找工作。可是他每一个公司就是对他都是先热情有加，可是后来呢就拒绝他了。后来他真的是受不了了，于是他写了一封信去问去问某一家公司的人力资源部的经理。请他告诉就是自己为什么请这个经理告诉自己说为什么我不被录用。那这个时候经理这样子回复他说陈先生，我们非常欣赏您的才华，但是我们调阅了您的信用记录之后，非常遗憾的发现您有3次乘车逃票的记录，我们因此知道了1您不尊重规则，2您不值得信任，所以有鉴于此，我们没有办法录用。那这个故事在后面，徐淑玲老师也做了一个就是最后的结语。他说，道德常常能够弥补聪明的缺陷，然而聪明却永远填补不了道德的空白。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情境的一个引导，其实是还让我觉得上课的时候是可以跟学生分享，而且应该也不够说服学生的一个实力。那除了这样子的一个情境分享之外呢，它文本诠释的部分，它就是把义理的部分就深入了，相关章节的诠释，这个在课本里面没有太多的说明，然后但在教师手册的部分它补上。那另外是有活动的设计。比如说徐淑玲老师，他就说他就有带着他们学校的学生看《正义一场思辨之旅》，在班会课的时候给学生看，然后并且讨论。那所以他也觉得很切合这一个主题。那于是呢，他在活动设计的部分，他就有相关的引导，还有补充影片，比如说影片《真爱旅行》，他是用真古德的例子去讲，就是对于理念的坚持。或许真古德他不是我们中国的定义当中的君子，可是对于理念的坚持的这个部分，仍然有可学习之处。所以他的影片第一个是这个，那第二个是在天涯的尽头归零。好，那这个就是他的教师手册的一个基本上面的内容。